瞬间慢慢靠近，请你不用小心翼翼。姐姐，双元，不好意思啊，这回又打扰你了。小易，他有跟你报备吗？你知道，我们这边完全联系不上他。他前几天和我通过电话了，请放心，他没事的。那就好。谢谢你啊，一直都这么包容他。只是我没有想到，他都毕业几年了，处理问题的方式还是这么自我。我这里没关系的。只是他留下一个卡市局在国内，我这里不能不管。听说你也准备回国？是，有一些工作要处理。或许我们可以结伴而行。好，我这里还有些事要先行离开了。好，请便。阿静，这2个月你们在村里忙活，辛苦了。姐姐，怎么好端端的又这样说？这不都是我应该做的吗？但是，姐姐，我知道你顶着很大的压力才立下了这个开发计划，拉投资、谈合作，前前后后走了好几个周期，都不容易。你对我们团队的照顾，我也打心眼里感激你。上周我已经去卡市局探过了。公司领导层面依旧很重视这个项目，就算没有投资方，我也会陪着你，陪着南投，把这个项目走下去的。陈总监，陈总监，陈总监，您一个人来的？对，公司领导有别的安排。陈总监，南头村欢迎您来。公司终于派人来了，我很开心。我们先把行李放到村办去吧。然后休息一下，吃个饭。下午我们在村里面走一走，我和阿静好好给你介绍一下。好，不客气，走。陈总监，喝一下我们的茶叶吧。
今年新产的，据说味道很不错。如果陈总监休息好了的话，我们就出去逛逛。陈总监，这就是我们村大致的情况了。再说说具体的吧，您觉得中午的茶喝起来怎么样？是不是挺不错？那是我们村自己农户子种的。哦对，说到茶园的话，您上次说的要延长产业链的事情，我们已经考虑过了。只要资金链到位的话，我们就可以。打断一下，公司这次来考察，是有一些新的情况想和村里沟通一下。怎么了？公司股东会面临一些新的调整。之前确定的意向投资金额需要重新评估确认，当然，这只是可能的情况，也有可能不会发生改动，只是需要再过会走一遍流程。所以这是什么意思？你不用过于担心，我这次来考察，就是为了能完成报告书，之后提交给新的领导层。卡市局怎么回事？你知道我们团队和南头村为了这个计划准备了多久？你们是想用拖延的战术逼我们主动放弃合约吗？为什么没有一个领导过来考察？是看不上我们吗？如果看不上，当初就不要做什么假惺惺的慈善。阿紫，你先冷静一下，卡市局绝对没有这个意思。我们之前的合作不是一直都很愉快吗？公司也很重视这个项目。我不明白你现在说的这些什么意思，而且你作为项目组总监没有办法给出一个承诺，不是吗？阿青，喂，好，我马上回来。这天要下雨了，我们先回去吧，回去再说。我需要一个确切的答复，不然否则没有谈的必要。肖总今天没有办法过来，不懂吗？别的事情。心已寄来的比去年早些，认识你以来我一直有点胆怯，登过海也走过长街，故事又向下翻页，他的身形在雨中分裂，他与他逐渐交叠，它是他的体难解，人和人终究要分别，他的身形在雨中分裂，他与他的轮廓逐渐交叠，它是他的体难解。实在不好意思，刚刚出去找您没有找到。请问这位是？卡市局现任执行经理肖成，请准备一套干净的新的衣服，谢谢。不好意思，小芳带陈总监去换衣服，请坐。谁能给我解释一下，为什么我刚到南头村看到的却是我的员工一个人在雨里捡掉在地上的文件？对不起。这刚刚是一场误会。刚刚是我冲动了，这件事我可以解释，这只是我个人行为。如果公司因此建议，也请不要迁怒于承办。我因为一些其他重要的工作安排来的迟了些。我们卡市局非常重视这次的项目，也请南头村少一些顾虑，毕竟信任和真诚才是合作的基础。
卡氏局的股东会近期确实面临着一些调整，但是既然今天我来到了这里，也考察了南头村，我在这儿可以向你们保证，南头村和卡氏局的合作项目不会受到任何影响。好的，我们明白了。那今天就先到这儿吧。这个肖晨倒是和之前的林总和顾董看着不一样，沉稳许多，像个办事势的人。这个肖总表面上看着这事儿是过去了，实际上心里面还有责怪你。这样，我们回家去取点黄酒来，诚心给陈总监道个歉。今天客户那边聊完，我看时间还挺早的，想到你一个人在这边，我就直接开车过来了。我不应该让你一个人来处理这么多事情的。辛苦了。这个项目我认真了解了前前后后。我知道它对你来说非常的重要，我保证不会因为股东会那边的问题让这个项目黄掉。这个黄酒还挺好喝的。致敬。为什么我爱的人总是突然消失？为什么你们总是留下我一个人？不缺钱，悄然沦陷在一个落雪的冬天，难分辨不真实感，两颗心的悸动在泛滥，心甘情愿向你臣服，酒精发酵，氛围微寒，难以言喻，初次相遇，你的眼神像我在倾诉。